桃园市警局督察室两个多月前据报，桃园地区出现多处流动职业赌场采计程车专车接送赌客躲避查缉，警方监控大园区青生路一处偏僻物流池流动职业赌场昨天深夜开翻对赌偏九台，警方今天凌晨发动搜索逮捕邱姓45岁负责人及两名专属司机，一名把风男子及承租流池的林姓男子共5人，另带回现场男女赌客32人和查扣现金81万多元。邱前坦诚提供赌场由庄家赌客对赌抽成，警方今晚讯后将邱前、林前及男女赌客32人总共37人分别依赌博违反涉违法罪嫌疑送桃园地检署侦办。市警局督察室大园分局表示，大园区青生路一处物流池位于大园中立区交界，地处偏僻，一年前因过停业，于池张贴出租讯息，流动职业赌场邱姓负责人透过林姓男子租用该物流池，将该物流池铁皮屋经营流动赌场，不定时利用下半夜凌晨时间，透过两名专属司机专车接送来自各地的赌客到该赌场与庄家对赌偏九台，最远住在大溪的女性赌客，最年轻赌客19岁。警方破门进入后，发现摆上桌椅、天九台赌具和现金仍赃俱获。警方喝令邱贤和司机、把风的男子和赌客32人，包括男赌客27人、女赌客5人留在现场，总共带回37人，查扣赌资、抽头金共81万多。原籍赌具、监视器等证物，邱贤工程提供赌客赌博抽成，并事先以 LINE 电话联系赌客，约在交流道旁或车站，再派专车接驳至赌场赌博。桃园市警局督察室与大园警方联手破获流动职业赌场，逮捕邱姓负责人、中及专属计程车司机等嫌犯和赌客共37人，依送法办。图警方提供分享。桃园市警局督察室与大园警方联手破获一处以物流池掩护的流动职业赌场，现场查获天九牌赌具和现金81万多元。图警方提供分享。桃园市警局督察室与大园警方联手破获流动职业赌场，逮捕邱姓负责人、中及专属计程车司机等嫌犯和赌客共37人，图警方提供分享。桃园市警局督察室与大园警方联手破获一处以物流池掩护的流动职业赌场，逮捕负责人、专属计程车司机等嫌犯和赌客共37人，图警方提供分享。